力清洗机是一种使用高压水流来清洁表面的工具，其工作原理基于液压学和流体动力学。以下是压力清洗机的工作原理。水源，压力清洗机通常连接到自来水供应系统或水箱，以提供所需的水源。水源从压力清洗机的进水口进人。水泵，压力清洗机内部包含一个水泵，通常是活塞式或注含式泵。水泵的作用是将水从进水口吸入，然后以非常高的压力推送出来。压力生成，水泵产生高压水流，通过建立压力来将水推送出洗腔或喷嘴。压力的大小通常以磅力每平方英寸塞或巴来衡量。喷嘴或洗腔，高压水流通过一个特殊的喷嘴或洗腔，这些喷嘴通常有不同的设置，以调整喷射水流的形状和强度。您可以选择不同的喷嘴来适应不同的清洁工作。喷射水流，高压水流通过喷嘴或洗腔对表面进行清洁。水流的高压能够轻松去除污垢、油粉、霉菌、藻类和其他污染物，使表面变得清洁和光亮。清洁剂，有些压力清洗机可以添加清洁剂或洗涤剂，以提高清洁效果。清洁剂通常进入水流中，然后与高压水一起喷出。安全功能，压力清洗机通常具有安全功能，如扳机锁定和自动关开，以确保操作者和机器的安全。总之，压力清洗机的工作原理是通过水泵创建高压水流，然后通逼喷嘴或洗腔将这个高压水流对准要清洁的表面。这种高压水流能够迅速有效地清除污垢和污染物，使表面恢复洁净。请注意，在使用压力清洗机时应注意安全，遵守操作指南，以防止操作意外伤害的发生。